我在想要不要炒个蛋，想弄个鸡蛋。油在哪儿？盘子在哪儿？水在哪儿？鸡蛋在哪儿？等吧，等它冒烟了就。哎呀，爸爸耶！哎呀，哎呀！我们先把它打散。看看你的高手。哎，我什么都不会，装修我最会了。Oh my god！ 跳跳。这个锅啥时候开啊？这样子，你直接下下去它就开了，没关系。你不用。好香啊！这个油还要加点盐，这熟了吧？对，这个颜色看起来我觉得有点淡淡的，就是说不是很香的样子。就是说这个锅是怎么关的？关烦了。没味道，小孩子就是吃没味道的也没关系，因为他们的胃口很淡。啊，宝宝们走了。我被尝尝蛋没味道。真不错啊。好